妻子说蜜月旅行要给我一个大惊喜，为了多申请几天假期，我通宵熬了1周，提前完成工作。我满心期待赶往机场，却看见妻子和竹马亲昵地贴在一起。老公，沈峰和我们一起度蜜月，你是不是很惊喜？多一个人更好玩，更刺激了。见我脸色阴沉，妻子握紧竹马的手，真扫兴，你心思总那么脏。这次我特地订了3人间，这样你总放心了。若是从前，我定会歇斯底里质问到底谁才是她丈夫。现在我随手扔掉机票，轻蔑一笑，不必了，你们直接开大床房。许晴愣了几秒，破天荒没有对我冷淡态度发火，她捡起机票追上来，塞进我手里。沈峰最近梦游症犯了，他一个人睡觉，我不放心，我照顾他一个病人，还要陪你去度蜜月，我都这么累了，你就不能体谅我吗？我疲惫地揉着眉心。沈峰是许晴邻居，从小父母离异无人照顾，总跟着许晴喊她姐姐。久而久之，许晴真把她当成弟弟。她借着照顾的由头，不止一次让沈峰介入我们的生活，聚餐、看电影，现在甚至连度蜜月都要带上他一起。既然如此难舍难分，为什么还要跟我结婚？这个念头翻滚着，一股冰冷的决绝在胸口蔓延，仿佛下一秒就要撕碎这虚假的体谅。妻子说蜜月旅行要给我一个惊喜，到了那一天才发现，她要带着自己的青梅竹马沈峰一起去。这个惊喜令我如坠冰窟。既然如此难舍难分，为什么还要跟我结婚？我不去了。你专心照顾沈峰还不够体谅吗？不仅这次不去，以后我都不会去了。她下不定决心，总在2个男人之间摇摆。那我替她做选择，可许晴却丝毫不领情。本来我都不想去，是沈峰劝我不要让你失望。他生病了，还坚持陪我们度蜜月，你却这么自私，能不能像他一样懂事，让我省点心？沈峰在一旁微微低着头，可那眼底明明暗含着得意的笑容。所谓的懂事，只不过为了在我面前时时刻刻炫耀许晴对他的偏爱罢了。我懒得跟他们胡搅蛮缠，转身就走。许晴不依不饶，跟着我从机场大厅走到马路边，直到我拦下一台计程车，她才惊觉我是真的不去这次蜜月旅行。是我不对，下次我提前和你商量，再不过安检就赶不上飞机了。见我默不作声，她刚缓和的脸色又染上愠怒。毕竟她已经习惯了我对她无底线的包容，是我不对这4个字对她来说已经是对我最大的让步。此刻我应该识趣的帮她提起行李登机，而不是僵持在原地。只是这次我真的觉得没意思透了。然而我低估了她纠缠的决心，也未曾预料下一秒这场闹剧会以如此危险的方式推向高潮。妻子说蜜月旅行要给我一个惊喜，到了那一天才发现，是她要带着自己的青梅竹马沈峰一起去。经年累月的失望终于爆发，这段婚姻没意思透了。一开始我以为她照顾这个无亲无故的弟弟是心地善良，直到沈峰的行为多次越界，她却丝毫不在意我的感受。在她心底，这份感情到底是亲情还是爱情，只有她自己清楚。许晴，离婚吧。许晴想拉住我的手悬在空中，逐渐握紧成拳，眼底尽是震惊之色。沈峰走过来，自然而然地挽住她胳膊，轻轻擦去她眼角泪水。姐姐别哭，都是我的错，惹姐夫生气，我自己去住院也没关系，不能影响你们的蜜月旅行。大不了我就点外卖请护工，反正从小我也是一个人生活。许晴死咬着唇，怒气更盛。你没错，不必向这种冷血的人道歉和僵言。你想用离婚逼走沈峰，门都没有。他猛地推了我一把。你不去就滚，看见你就烦。我踉跄几步，险些跌倒在马路中央。耳畔炸响汽车急刹声，车头顶住我膝盖，司机探出头，厉声怒骂：有病啊，没长眼睛，直接往我车上撞，赶紧滚开！动静很快引来一群人围观。许晴想上前扶我，沈峰拉住她的手。姐姐，我们得去赶飞机了。他拧着眉剜了我一眼。好好的旅行，你非要闹成这样，真丢人。这几天你就在家好好反省吧。大庭广众之下，我仿佛被狠狠抽了一巴掌，脸上火辣辣的难受。沈峰回过头冲我挑衅的笑着，做了一个无声口型废物。膝盖的剧痛和脸上的灼烧感交织，但都比不上心底那声无声的咆哮。这屈辱该结束了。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沈峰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的耐心终于在长久的痛苦中彻底消失。我提出了离婚，却被他们害得差点出了车祸，最后被一个人丢在原地。这样的事情发生也不是1次2次了。从我和许晴恋爱开始，沈峰总是有各种办法把她从我身边叫走。上次我做全麻手术需要家属，他却听信沈峰3言2语挑拨说我骗人，让我死了再通知他收尸。我躺在手术台上给自己签字时，沈峰还在发照片向我炫耀许晴陪他过生日。事后许晴还让我不要跟小孩子计较，埋怨我为什么不发医院照片向他证明，真可笑。
作为妻子，听到丈夫出事，第一反应不是关心，而是怀疑我在争风吃醋。膝盖传来一阵尖锐的疼痛，我卷起裤腿，一大块皮被擦破，不断渗出鲜血。一个穿着空姐制服的高挑女人停下脚步，递过来一包纸巾。你没事吧？师兄，怎么是你？你怎么伤成这样？女人娇媚面容让我恍惚片刻，才想起她是航空学院比我低一届的校花沈倩倩，也是我曾经3年飞行员生涯合作过几次的空乘。沈倩倩执意带我走进贵宾休息室，她蹲下身，小心翼翼地帮我清理伤口。师兄，你忍着点儿，酒精消毒有点疼。久违的温暖与刺痛的酒精同时袭来，让麻木的心头竟泛起一丝微颤，仿佛预示着一个意想不到的新的开始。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了离婚，被他们害得差点出了车祸，却意外遇到了曾经的友人沈倩倩。一番交谈后，沈倩倩连连替我惋惜。当初我入职阿联酋航空公司，第1年就做了 A380 客机主驾，一次飞行意外，我凭借过人胆识和技术，拯救178名乘客性命。那次操作现在还作为教科书，在培训新机长时不断重演流传。但许晴却厌恶我当飞行员，聚少离多的生活让她十分不适应。为了挽救岌岌可危的感情，我忍痛放弃热爱的事业，选择入职飞机制造公司，可最后还是一场空。或许是看出我心情不佳，沈倩倩温声细语的安慰：师兄，公司最近要新增美国飞迪拜的航班，如果你愿意，我可以帮你联系，老领导肯定十分高兴你能回来。现在效益很好，年薪比之前100万还要翻几番，每名机长都包分配2层别墅。得知许晴对我的所作所为，沈倩倩替我打抱不平，说要替我出气。她作为你的妻子，竟然和其他男人去度蜜月，我一定要让她肠子都悔青。她拉着我拍了好几张合照，编了几段文案发在朋友圈。我已经完全不在乎许晴了，也懒得去玩这种小孩子把戏。但沈倩倩兴致冲冲，又主动要帮我向公司内推，我也不想驳了她的面子，便任由她随便折腾。毕竟许晴这回应该和沈峰浓情蜜意的在海岛旅游，她哪有闲工夫来刷我的朋友圈，更别提后悔了。可我没想到，朋友圈是早上发的，许晴是凌晨2点回的。或许走得太匆忙，她连钥匙都忘记带了，大半夜疯狂拍门，惹得邻居纷纷怒骂。我揉着惺忪睡眼打开门，他猛地把行李箱一摔，揪住我衣领。何江岩，你今天不说清楚这个女的到底是谁，我和你没完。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终于忍无可忍，提出了离婚。本以为他们已经去过2人世界了，可没想到妻子居然去而复返。何江岩，难怪你死活都不肯跟我去度蜜月，原来是背着我跟别的女人厮混。本来在机场丢下你，我还心有愧疚，结果到头来出轨的人是你。你今天不说清楚这个女的到底是谁，我和你没完。我扼住他扬起想要扇在我脸上的手，冷声敷衍：远房表妹而已，你想多了。本想息事宁人，许晴却瞬间炸毛。表妹，你糊弄鬼呢？你跟其他女人合照发在朋友圈，有没有考虑过亲朋好友看了之后会如何嘲笑我？你心里到底还有没有我这个妻子？原来真只有扎在自己身上才知道疼。以前我指责他和沈峰暧昧不清，他总是不耐烦地甩开我。我只是把他当弟弟，你爱信不信。人教人教不会，是叫人一教就会。我拖了一张椅子坐下，淡淡开口：那你和沈峰去度蜜月，有没有考虑过我这个丈夫？谁知许晴听了这句话，一副恍然大悟的样子，眼底的愠怒逐渐褪去。她笑着拿起我的手机，删了那条合照朋友圈，又亲了我一口。就知道你是随便拉个女人，故意气我。好了，别吃醋了，下次再这样，我可不会原谅你。为了不让你乱想，我和沈峰开了2间房，这样你总开心了。对了，我还有个惊喜要告诉你。我后背一凉，上次他说惊喜，结果是拉着沈峰和我们一起度蜜月，这次又是什么？他神神秘秘的从行李箱里翻出一根验孕棒。何江岩，你要当爸爸了。我盯着验孕棒上的2条杠，初为人父的喜悦很快就被几丝疑惑取代。这个孩子是我的吗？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终于忍无可忍，提出了离婚。可这时妻子却带来了自己怀孕的消息，疑虑与回忆共同涌上心头。许晴以为我不懂，絮絮叨叨地告诉我这是什么。她捏着验孕棒的手背上几个红色冻疮有些刺眼。和许晴刚谈恋爱时，我还是个刚毕业的穷学生，在北京漂泊，没钱只能住在没暖气的地下室，除了一台工作必须的电脑，
什么电机都没有。我备考飞行员执照，还要学英语准备海外飞行。他包揽一切家务，不准我动手。冬天的水冰凉刺骨，他连费电的热水都舍不得用。趁我下班前手洗衣物、清洗蔬菜，一双白皙的手生完又痛又痒的冻疮，我心疼不已。他却将手背到身后，笑眯眯地亲了我一口。你的手是用来开飞机的，不是用来干粗活的。现在苦一点，以后我们的孩子就能住在有暖气、有热水的大房子了。后来我收入越来越高，想要个孩子，许晴却百般推脱，说沈峰还需要他照顾。从一开始的转账汇款，到后来直接将沈峰接到北京，一步步试探我的底线。久久没有得到回应，许晴轻轻晃着我的胳膊。怎么啦，姜岩？是不是要当爸爸？太高兴了，连话都不会说了。我知道你一直很想要个孩子，我会试着放手，让沈峰独自生活。不要再生气了，以后我们带着宝宝，一家三口幸福美满。看着他手背上难以断根的冻疮，心中那些疑惑，最后还是化作一声叹息。我真的还能够再相信他一次吗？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终于忍无可忍提出了离婚。可这时妻子却带来了自己怀孕的消息。看着他手背上难以断根的冻疮，心中那些疑惑最后还是化作一声叹息。反正怀孕5周以上就可以做亲子鉴定，只需要找个借口让许晴抽点血，那就等结果出来再做决定吧。我借口让许晴去朋友医院做体检，顺便抽血加急亲子鉴定。这几天他格外安分，不停地在我面前献殷勤。我忙着整理飞行员资料时，他端来果盘念叨要如何布置儿童房。如果他知道这些英文版文件是我在申请海外飞行执照，肯定闹得天翻地覆，就像他之前逼我辞去飞行工作转为固定技术岗位一样。沈倩倩告诉我，老领导住院了，当初我不顾他劝阻，为了许晴执意辞职。现在想回去，他丝毫不介意，还主动帮我上下疏通。于情于理，我都该去看望他，顺便去医院拿亲子鉴定结果。路过一间病房时，我忽然听见许晴的笑声。推开门，我看见他扶着沈峰从卫生间里走出来。沈峰面色潮红，一脸享受的样子。许晴看起来很害羞，连耳垂都是红的，手背上还沾着一点白色液体。四目相对那一刻，他眼底尽是惊慌。我的目光却定死在他手背，那抹反光的灼痕已经替所有疑问淬上了剧毒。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我本想看在孩子的面子上再相信他一次，可背叛的来临却如此的猝不及防。姜岩，你别误会，沈峰他昨晚梦游症又犯了，撞到了手不方便，他实在憋不住了，我才扶他去卫生间的。我们什么都没做。我压下胃里不断翻涌的恶心，微微点头。打扰了，你们继续。许晴皱起眉，你非要这样为难我们吗？他说的是我们，他和沈峰是我们，我才是第三者。明明我进来之前还在做的事，现在就变成为难。原来他也知道这件事并不光彩，可他依然理直气壮。凭什么？大概是笃定我对他的爱意永远不会被消耗殆尽。沈峰故作委屈地走过来，嘴里说着道歉的话，却附在我耳畔低声挑衅。你老婆的手用起来真舒服。我怒不可遏，一拳挥向他。可我都还没碰到沈峰，许晴就谋足力气一把推开我，后腰重重磕在墙上，疼得我脸色惨白。何姜岩，你太过分了！沈峰主动道歉，你竟然还想动手打他？都已经解释过了，我们什么都没做，你为什么还跟疯狗似的乱咬人？你立马向沈峰道歉，否则我就去妇产科把孩子打了。反正你这种是非不分的人，根本不配当父亲。越是亲近之人，越知道什么才是最戳我痛处的话语。他明知道我做梦都想要一个孩子，却为了沈峰随口就说打掉。原来孩子在他眼里只是一个可以用来随意拿捏我的物件。那句威胁落地瞬间，胃里的翻涌戛然而止，仿佛所有爱恨连同血液瞬间凝固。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我前往医院看望老师，却偶然见证了最确凿的背叛。争吵动静很快引来一大群人围观，他们冲我指指点点，窃窃私语，不时发出一阵哄笑声。一个小护士拽着我的胳膊，递过来一份文件。你是何姜岩吧？正找你呢。你之前加急的亲子鉴定结果出来了。听到亲子鉴定4个字，人群瞬间安静了下来。几个不嫌事大的男人一脸玩味的大声喊着：赶紧拆开啊，还愣着做什么？到底怎么回事？这对夫妻是互相在外面找了情人吗？
那这孩子到底是谁的？我赌100，肯定不是这和什么的男人亲生的。之前我看这女的，把旁边这年轻点的男人照顾得妥妥帖帖，还以为是她丈夫呢。许晴的脸色越来越难看，她朝我走来，猛地一把夺过亲子鉴定文件。何江岩，你疯了吧？竟然怀疑我肚子里的孩子不是你的种，还去做亲子鉴定，你不要脸，我还要脸呢！他怒不可遏地将薄薄的几张纸撕了个粉碎。沈倩倩闻声赶来，急忙扶起我，心疼地帮我查看伤口。师兄，你还好吗？许晴认出沈倩倩是那天朋友圈里合照的女人后，瞬间像炸了毛的猫，她疯了一样冲过来，死死扯住沈倩倩的头发。就是你这个狐狸精，勾引我老公，竟然还敢出现在我面前！撕心裂肺的尖叫中，那满地的碎纸撕碎了这场婚姻最后的体面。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可信任已经不复存在，亲子鉴定被许晴撕毁，甚至把沈倩倩也卷入了这场混乱之中。可许晴又有什么资格骂她？察觉到周围人鄙夷嘲讽的目光后，她脸涨得通红，也没有再多说什么，拽着沈峰头也不回地走了，连出院手续都没办。所谓的梦游症到底是真是假，只有他们自己心里清楚。实在是抱歉，连累你了。沈倩倩因为我无辜受辱，她头发凌乱，白皙的脸上浮起红印，险些被许晴划出几道口子。没关系，师兄，这不是你的错，你不必自责。其实面试就是走个流程，大概1周后，等出国手续都办完了，你就能彻底摆脱这些烂摊子了。我微微点头，看着一地碎纸，也拼不出完整的字，只能再去一次鉴定中心，应该能索要到电子版的结果。其实事情闹到这个地步，无论孩子是不是我的，我都会跟许晴离婚。而且我也不像之前那么在意这个孩子了，毕竟勉强让他出生在一个不完整、不幸福的家庭，也是毁了他的一生。只是想最后知道一个真相罢了。当我跟着沈倩倩匆匆赶过去时，却被告知已经下班了。鉴定科不像其他急诊可以轮转到深夜，只能等明天再来了。也好，趁今晚和许晴把一切做个了断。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可就算这样，我也没办法再一次谅解她了。我把离婚协议递到许晴面前时，以为她会大发雷霆，毕竟今天场面闹得这么难看。可她好像没看见似的，转身进厨房，把炒好的菜端出来，放在离婚协议上。桌上放了4个菜：红烧排骨、香辣鱿鱼、炒牛肉、辣椒炒肉，都是我爱吃的湘菜。我已经很久没有看到餐桌上出现过铺满辣椒的菜了。一开始许晴也是能吃辣的，只是沈峰来北京了之后，他只能吃清淡的，连带着许晴也要求我迁就。不光在外面聚餐全是清汤寡水，连家里他也不准我吃辣，美其名曰为了我身体健康，实际上不过是为了沈峰再学那些广东菜罢了。就连我生日，在我百般要求下，他才勉强答应做一桌湘菜。可等我晚上回家，却看见沈峰坐在那吃蛋糕，桌上的菜没有一盘是辣的。现在他不知道哪根筋不对，突然主动做了一桌，我却一点胃口都没有。还愣着做什么？快去洗手吃饭。我特意去市场买了你爱吃的泡椒，切碎了放里面，很入味的。你要是喜欢吃，以后我每天都给你做。见我不为所动，许晴擦了擦围裙，拽着我往洗手间走去。可她的力气根本就拽不动我，她呼吸越来越慢，越来越重，仰起脸，语气几近哀求：江岩，别这样好吗？我出了医院就打车去最远的菜市场，就为了买最地道的湖南朝天椒。你看我的手都辣得又痒又疼，还在厨房站了几个小时，腰真的很酸。我都这样了，你到底还想怎么样？我端起一碟菜，抽出沾满油污的离婚协议，递到他面前：我要和你离婚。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已经破碎的信任再也无法修复。妻子想要挽回，我却不愿点头。许晴眼泪大颗滑落，她发疯似的把离婚协议撕成碎片，就像她在医院撕碎亲子鉴定一样，好像只要撕碎就能把一切都当作没有发生过。离婚？我怀孕了，江岩，你就要当爸爸了？你不是一直很想当父亲吗？你以前总是和我说，有了宝宝之后，你要每周都陪他去游乐园，教他玩滑板，还要和我一起去幼儿园参加亲子活动。怎么突然好好的就要离婚呢？你真这么狠心，不要我和宝宝了吗？我不信。他情绪越发激动，声嘶力竭地冲我哭吼，神色痛苦不堪。原来我说的那些话他都记得，可他白天在医院怎么能那么狠心，随口就说打掉孩子？或许是因为沈峰在身边吧，只要与沈峰有关的一切就会让他失去理智。他总说沈峰从小离异，没有父母照顾，很可怜，
可他大概忘了，我也是单亲家庭长大。6岁的时候，妈妈就带着哥哥走了，从此杳无音讯。我追着他的车跑了很久，直到我摔倒在地上，妈妈也没有回头。我不明白，他为什么选择把我丢给那个喜怒无常的父亲。他走了之后，本身就有暴力倾向的父亲更加肆无忌惮地向我倾泻怒火。我浑身上下没有一块皮肤是完好无损的。那时候我就发誓，我一定要努力学习，早日摆脱这个地狱。和许晴结婚之后，我极度渴望拥有一个孩子，弥补童年的遗憾。可最后，这份渴望却成了我作茧自缚的枷锁，也成了他手中曾经最有力的筹码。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可就算这样，我也不能再原谅他了。我们的曾经也不该这样落幕。和许晴结婚之后，我极度渴望拥有一个孩子，弥补童年的遗憾，可他总是推脱。生孩子很疼，我还没有准备好，再等等吧。就算请了保姆月嫂，我也不放心啊，还是想亲自照顾的。等我时间充裕了，咱们再要孩子吧。可他根本就没有工作，他的时间能用来干嘛呢？无非就是在我上班的时候，去以姐弟的名义欺骗我，也欺骗他自己，去照顾沈峰。谎言说久了，他自己都信以为真，所以才能面对我的质疑时，理直气壮地说我给他们身上泼脏水。可是他们做的那些事，明明是情侣之间才会有的亲密举动。就像现在这样，许晴为沈峰的设定的铃声又响起来了。姐姐，我不敢睡觉，我怕睡着了又梦游，万一走到马路上被车撞了怎么办？我好想你来陪我啊，可是我又担心姐夫生气。许晴着急忙慌地打断他，不会的，他不会生气的，等我回来哄哄他就好了。他看了我一眼，挂断电话，没有一句解释，拎着大衣就走出门，就像之前每一次为了沈峰抛弃我一样。可这次我内心却没有泛起一丝波澜，就好像一件无关紧要的小事，不再痛苦、内耗、自我折磨，彻夜辗转难眠。我打开电脑，继续整理飞行员资料。脱离行业好几年，很多规则业务都已经大改革，我需要学习的改装理论、航线理论还有很多。纸笔摩擦的声音在寂静的房间里悄然响起，仿佛为一段偏离太久的航道重新设定了坐标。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但我无法再一次原谅妻子。为了重新回到岗位，我开始准备资料。还好沈倩倩提前向关系好的机长要来了内部资料，帮我省了很多事情，不需要再花费大把的时间去搜集，只要多熬几个夜熟悉就好了。这次要入职的航班是美国飞迪拜，对英语能力要求很高，不过这一点倒是不难，毕竟这些年转岗到飞机制造公司，大部分资料都是英文版，只要多花点时间练习口语即可。我摸出手机开了一个健身会所的月卡，这些年疏于锻炼，飞行员对体力的要求很高，我得抓紧时间练起来了。付款时，沈峰的朋友圈又弹了出来，这种单独艾特我的事情，他做的太多了，无非就是等着我看完照片后，歇斯底里的去质问许晴，然后无休无止的争吵。现在照片里，许晴温柔地靠在他床边，捧着一本童话故事书，沈峰眼神暧昧地撩拨着他的发丝，冲镜头挑起一抹嘲讽的笑意。我神色平静地将他的微信删除，连带许晴的也一起拉进黑名单，倒不是吃醋赌气，只是以免总是聒噪影响我学习。可许晴却不这么想，几乎是我拉黑的下一秒，电话就打了进来。何江岩，你能不能别这么小孩子气？拉黑这么幼稚的事情有意思吗？口口声声说要和我离婚，其实心里在意的要死。行了，等我哄睡完沈峰，马上就回家陪你，赶紧把我们加回来。他还在絮絮叨叨地说着些什么，可我已经没有耐心听下去，直接挂断电话，顺便把他的号码也拉进黑名单。整整一夜，许晴都没有回家。我不再像以前一样躺在沙发上强撑着精神等着不知何时才会归家的人，而是在卧室睡得格外香甜，是我这么多年睡得最好的一觉。原来彻底摆脱一段感情是如此轻松，真好。新的人生才刚刚开始。翌日清晨，被手机铃声吵醒。请问是何江岩先生吗？你补领的亲子鉴定结果出来了，麻烦你来医院拿走吧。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但我无法再一次原谅妻子。就在我准备新生活的时候，亲子鉴定的报告出来了。本想直接在电话里问清楚，还没来得及开口，对方就挂断了。我无奈驱车赶往医院，薄薄的文件袋又一次递到我手里，无论结果如何，都要向前看了。依据现有资料和 DNA 分析结果，支持何江岩是生物学父亲。我愣了一会，说实话，结果有些出乎意料。或许在我怀疑的那一刻，对许晴就已经没有任何信任。在我心里，他无论精神还是肉体，早就彻底背叛了我。这个孩子，如果他执意留下，那就多分一些财产，
也算是我的一点补偿。我拿着报告走出鉴定科，迎面撞上许晴扶着沈峰走进来，他的目光落在我手中的文件袋上，嘴角的笑意一点点变淡，眼底浮起哀伤。这次他没有大吵大闹，也没有抢过文件袋撕碎，也许他并没有和沈峰做到最后一步，所以他笃定孩子是我的。只是这段感情走到现在，勉强维持下去也没有任何意义了。我没有说什么，目不斜视地从他们身边绕过。许晴拉住我的手，江岩，你看了鉴定结果，还要和我闹吗？现在你总相信我和沈峰从头到尾都是清清白白的，我真的只是把他当弟弟而已。我轻轻掰开他的手，不愿意再和他做无谓的争执，那份清白与我有关，也再不相关，一切都没有意义了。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但令我没想到的是，这个孩子竟然真的是我的，可一切已经太迟了。三观不同，说什么都是白费。倘若我身边也有个时时刻刻找存在感的妹妹，她又能做得比我好吗？许晴眼泪无声滑落，她咬着唇，好似下了什么极其重要的决定。沈峰，以后姐姐不能随时照顾你了，你已经长大了，也该有自己的家庭。姐姐现在怀孕了，以后也要花时间照顾宝宝，你明白吗？毕竟我们之间男女有别，你已经不再是以前那个小男生了。等以后你有了女朋友，她也会不高兴我和你走得太近，毕竟我们之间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现在年纪大了，都应该避嫌了。如果之后有合适的，姐姐帮你介绍。许晴小心翼翼地观察着沈峰的神色，语气说得极为委婉。可出乎意料的是，沈峰却像没事人一样温和地笑着。认识他这么久以来，他应该是第一次对我露出毫无恶意的笑容，可我却觉得后背发凉，总觉得他不应该是这个反应。姐姐，我明白，其实我早就不应该这么黏着你了，毕竟你都结婚了，我应该避嫌，只是我一个人太孤独了。我时常想起从前我们住在老宅里的生活，那时候没有其他人，只有我们两个。你每天带我一起上学，教我写作业，给我买好吃的，不让其他的小朋友欺负我。每次别人骂我是没人要的野孩子，你总是第一个站出来，抱着我说你会永远陪着我，这些你还记得吗？沈峰独自说着，一丝违和感从心中升起，感觉似乎有什么东西即将爆发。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哪怕知道这个孩子是我自己的，我也没办法原谅他。但沈峰看上去却很不对劲。沈峰神色如常地回忆着过去的往事，牵着许晴的手慢慢往前走，仿佛真的只是一对相依为命的亲姐弟。姐姐，你忘记了过去对我的承诺，可我没忘。我知道这一切不怪你，如果没了这个孩子，是不是你还是像以前一样对我好？许晴脸色瞬间变得煞白，她一脸震惊地看着沈峰，不懂他到底什么意思。当他反应过来时，他已经被沈峰推下楼梯，整个楼层都是他的惨叫声。他身下一片猩红鲜血，捂着肚子不断哀嚎。孩子，我的孩子，江岩，快救救我们的孩子！沈峰不紧不慢地下着楼梯，蹲在许晴身边，温柔地理顺她被冷汗粘湿的头发。姐姐，别怕，很快就过去了，以后我们又可以一直在一起了。许晴惊恐万分，不断地往后蜷缩身子，仿佛眼前不是她相濡以沫长大的弟弟，而是一个恶魔。医护人员很快赶来，将许晴抬上担架送往手术室。直到警察将冰冷的手铐戴在沈峰的手上，他还冲我挑衅的笑着。许晴姐姐永远是我一个人的，你不可能抢走，她不会怪我的。等她醒来，会替我说情，不会让我去坐牢。和江岩，输的永远是你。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我执意离婚，但没想到沈峰居然将许晴推下了楼梯。我内心浮躁，没想到事情会发展到这一步。更想不到沈峰竟然如此丧心病狂。这些年，许晴为他做的我都看在眼里，即使没有任何血缘关系，他却对他无怨无悔的付出，最后却落得如此下场。曾经我劝过很多次，他不要和沈峰走得太近，沈峰会分不清自己的位置，可他却总觉得沈峰就是个长不大的孩子。不知道他现在躺在手术台上是什么心情。师兄，你也在医院啊？我正准备去找你呢，上次一折腾也没来得及去看老领导，你现在跟我一起去吗？他老人家今天正好出院。我微微点头，去医院外面的超市买了一些鲜花和补品，跟着他走进老领导病房。江岩啊，这些年你也不来看我，就算辞职了，咱们情谊还在啊。岁月不饶人，几年不见，老领导脸上多了很多皱纹，声音沙哑。之前辞职之后，我总觉得辜负了他老人家的期望和栽培，没有脸去见他。平时也就是托朋友带一些礼品去看望，现在想来真是不应该。对不起，过去是我做的不够周到，往后一定多给您下棋。好，师傅没有看错你，等你回公司第1趟航班，我来给你送行。我和沈倩倩送完领导出院，
医生正推着许晴从手术室走出来，他虚弱地拉住我的手。别走，江岩，我有话想和你说。沈倩倩示意我不要拒绝。师兄，你们好好聊，我去外面给许晴姐买点吃的吧。他指尖的冰凉渗进我掌心，这手术台刚捡回的半条命，又能吐出几分真心的忏悔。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我执意离婚，妻子却被沈峰推下楼梯，发生了谁都不愿发生的惨剧。或许是没想到沈倩倩会对他如此有善意，许晴眼底的恨意慢慢消退，取而代之的是掩饰不住的悔恨。是我错了，江岩。这些年我一直放不下沈峰，一次又一次忽略你的感受。在手术台上，我想了很多很多，我想等我出来，哀求你挽留你，实在不行就死缠烂打。你心软，我又刚没了孩子，你不会那么狠心抛下我。可我忽然就觉得现在的自己很恶心，从头至尾我都只为自己考虑。如果我不是这么自私，事情不会闹到这一步。其实很多时候我知道自己做的很过分，会让你很难过，但是我总觉得你那么爱我，一定会理解我，迁就我。等沈峰再大一点，我就彻底放手。我一直这样自欺欺人，却忘了爱意是会被一点点失望消磨殆尽的。都怪我这个道理明白的太晚了，如果早一点醒悟，沈峰也不会被我惯成这样。这一切都是我自作孽不可活，你不要自责。这个孩子没出生也是他的福气，生在不幸福的家庭是他一辈子阴影。江岩，你走吧，我看得出来沈倩倩是个好女孩，你们在一起一定会很幸福。这些年要不是我耽误你的前途，你或许会有更大的成就。他有些泣不成声，再也说不出话来，只是望着我一直流泪。有那么一瞬间，我想说几句安慰他的话，毕竟没了的也是我的孩子。只是世事无常，谁也无法预料，千言万语最后也是化作一声叹息。过去的一切终于以不体面的方式迎来了尾声。妻子带着自己的竹马要来一起蜜月旅行，我提出离婚后，却得知妻子已经有了孩子，但这个孩子最后还是没能出生。我和许晴也好聚好散，一切都结束。后来离婚手续办理得异常顺利，他全程都很平静，只有红肿的双眼无声地说着他有多难过。许晴拒绝了所有财产，选择净身出户，即使我悄悄打了一笔钱在他的银行账户，他也会固执地赚回来。他再也没有出现在我的生活里，仿佛过去只是一场梦，梦醒了，一切都烟消云散。我顺利入职阿联酋航班，回归之前在万里云霄中穿梭的生活。沈倩倩也申请转职到海外飞行，每次出发时，她总会体贴地为我备好一切。我们十指紧扣，迎着晨曦一缕出洋走向机场，迎接来自世界各地的乘客。固定的机场飞久了，我好像总能看见一个熟悉的身影。每次拖着行李箱从员工通道走出来，总能看见一个瘦弱的女性戴着口罩清洁卫生。当我的目光无意中落在她身上时，她总会眼神慌乱地避开，将口罩拉得更严密，恨不得把整张脸都遮住。其实我走出去很远很远，总能感觉到一道灼热的视线焦灼在我的后背。后来还是沈倩倩提醒我，那是许晴。她问我要不要过去打个招呼，毕竟许晴现在看起来过得很不好。我轻轻摇头，她应该也不愿意用这样的面目与我相见吧。既然如此，就从此陌路。后来我和沈倩倩举办了婚礼，有人匿名送上来一份礼金。自那以后，我就再也没见过许晴，她彻底消散在人海之中，而我也重新开始新的人生。